好，现在开始了。大家好，我这边是 Future City 未来世界。好，我是执行长 Sam。今天很谢谢大家来到我们这边的开幕仪式。那我们这边是把所有高科技导入在所有的现代建筑跟室内设计、商工，还有所有的各个行业里面，我们都可以创造像钢铁人中，或者是像窗帘玻璃未来的一天里面的场景。那我们最近就是导入了这个 VR 的装置 ，VR 的装置呢，就本身有 VR360 的摄影环境，还有 VR 的头盔等等的，可以进去虚拟的世界。那等一下各位都可以体验一下这个 VR 的手机联动带，那里面就可以让你进到外太空啊、宇宙飞车等等的。那当然这是玩乐的部分。那 VR 的部分呢，是可以导入在各个产业，包含所有的医疗啊，或者是它本身有室内设计公司，都可以去做环境的拍摄。那我们等一下进行让每一位贵宾还有我们的一些伙伴来帮我们讲几句话。那我首先介绍我们的路易斯。路易斯是下课设计的总监。那请他讲几句话。今天很高兴来到这边，我想今天如果是一个很重要的日子以外，各位可能还不知道，今天就是我们 Sam 的生日，就大家讲句生日快乐一下。生日快乐！这个重要的节日又来那么多嘉宾，我想今天不管说他加盟世界各高峰，我相信一定在台湾的科技市场的话，将来一定赚到钱。还有，我请问各位有没有去做这个蛋糕？有人做过吗？我那天自己真的做过，我是做到吐的出来。所以我想说，这个东西确实真的有它的真实性，跟它以后的一个市场。那我想说，以后如果说这样的各方面来讲的话，能跟我们室内设计虚拟的方式相结合的话，我希望这个在以后在业界来讲的话，会是非常有帮助的。谢谢。那我们现在请亚太地产的任秘书来帮我们讲解。我们任秘书长呢是中华民国不动产国际代销协会的秘书长，那我们请任秘书长跟我们讲解。好，首先谢谢我们这次的邀约，还有台上各几位长官啊，还有在场各位来宾，大家下午好。好，我是代表中华民国不动产国际代销协会啊，我是秘书长任一豪。今天首先啊，我在这边看到这个我们的 VR 还有中国的现代科技高科技的一些产品啊，我希望说能够带入到我们接下来一些海外地产的部分，因为现在在这个需求上面，我们已经迈向这个国际化了。那这些东西确实也是我们一些未来生活上所需要，而且就是我们真的很方便便利性的一个产品。那也希望说透过这次开幕会当中呢，能够让各位好朋友们，还有各位同业先进们，能够帮这么好的东西一起推广出去。那我们的代表协会呢，也希望本人协会当中啊，不管是国内外海外地产的这些不动产先进的前辈们啊，能够多多的接触到这些产品，能够将我们这些不管是对客户来讲也好，我们在上面来讲也好，能够更加一步促进彼此双方的需求。在此，我要再次恭喜我们那个 Sam 今天生日快乐，还有我们盛大的开幕典礼，谢谢。谢谢。各位嘉宾，大家好。好。今天很开心，也很荣幸啊，在这里到飞泉彩大谢谢这边邀约。那我本人代表杰瑞音乐有限公司来这边。那大家知道我的专长呢，其实是指声音的部分，因为个人在金钟奖入围四次，得奖一次，还有入围几次金马奖的音效部分。那么我们都知道 VR 是现在正在火热的趋势，我们可以利用 VR 去创造出很虚拟的世界，就是靠的影像跟声音这两个部分。那我们专长呢是在声浪或者是在声音的环场，也见过了 VR 这个 CD 的开幕，然后我觉得之后我们
可以再把这两个技术再更导向我们未来日常生活的高科技应用里面。那今天很开心在这边，谢谢这位主持人。谢谢你们，我们有请宇国先进电子有限公司王博文王总经理做个分享。各位嘉宾大家好，很感谢盛大邀请我来这边做一个 VR 咖啡的一个开幕的一个仪式。那我们公司主要是在做代码这一块的市场，主要是 VR 加 AR 的这块的应用。那主要目前我们在做一个 VR 的一些体验，其实在证券的体验本身会证明到我们在一般的多维这块娱乐这块是可以做到这边，其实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应用，结合一些市场跟家里的一个智慧家庭的一些生活未来的产品方式。那我们这边主要未来可以再接更多的一些应用，不包含医疗，还有工业，还有教育等等，这些都是趋势，未来更满可以在这个不同的领域上再有不同的更好的一些跨领域的结合。那也感谢盛总这个机会，让邀请我们来参加这次的这一场活动。感谢主持人，我现在帮各位补充一下，这一次会跟宇国先进的 Ultra 它做结合，因为 MR 是未来最大的市场，大家都知道 VR 就是戴在眼睛上面看不到外面。 MR 的特殊呢，是 MR 眼镜目前全世界有做出这个高端的设备的全世界不到五间，那最大间是微软，那台湾最大而且最快速最成熟的技术就是宇国先进这边。那会跟宇国先进结合，当然是希望把 MR 市场推广给全世界，全台湾人知道说台湾有一个 Future City 专门在打造未来建筑、未来设计、未来装修或未来店面，不管商空建筑设计全部都有之外，我们还有最高科技的 MR 设备，让以后大家戴着眼镜也不用买大电视了，直接100寸的萤幕就在你面前。你戴着 MR 眼镜，又可以做你平常正在做的事情，煮菜，一边煮菜一边看食谱，或者是一边工作，或者是在医疗方面，全部还有产学教育是最大的部分。以后的学校呢，每一个学校要配一个 MR 的眼镜，老师在讲课直接在里面播放全部的画面，透过头盔可以看到现实，又可以看到虚拟。又不会怕戴着 VR 眼镜会去戴着，可能怕会去撞到等等的。那我这边等一下会让各位体验我们的 VR 看椅，还有 HTC Vive， 我这个空间就是 HTC Vive 的场地，让各位免费试玩，可以进去这个虚拟的空间里面，然后可以游玩里面的游戏。那今天非常感谢各位来到这边，那也很高兴邀请到那么大的建筑师来到我们的会场。谢谢今天也恭喜今天我们 Sam 还有我们大家这个这么好的团队，希望我们未来能够在这个方向能够有一些前进，能够带给我们不管台湾然后跟迈向前进到扩展到全世界，谢谢大家，谢谢，也谢谢谢谢这个大家。再补充一点，就是各位眼前所看的所有的设备、所有的产品，都是我们 Future City 代理的产品，所以看得到的都买得到。也希望各位那么高端的室内设计师，以后在设计图里面都可以规划这些未来的科技导入在你的设计图里面。那我们也做出超级电脑，所以各位可以看到，这不是一般的电脑，它是水冷的系统。那就算外面你们看不到这样子的电脑，我们是在打造未来电脑的团队，所以目前 Future City 跟各行各业的精英全部都有结合，所以以后的事业是非常无限大，只有未来这个产业是无限大的。那希望各位都可以跟我们结盟变成团队，那也可以共同创造业绩利润分享。谢谢谢谢谢谢各位。
刚才有饮料跟水果。